大家好，我是马医生。很多家长朋友啊，会发现孩子有这样一个问题，那么就是每到这个换季秋冬以及这个冬季节会出现这个感冒、咳嗽、发热那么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的话呢？就是这个感冒好了，但是这种咳嗽还容易这种迁延不愈，有的持续2周、3周甚至更长，总不好那么孩子经这个长期咳嗽的话呢，对于这个生长发育肯定是不利的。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这跟我们说这个寒邪侵袭人体的话呢，它这样一个特点呢有关系。寒邪首先侵袭到人体的话，我们会出现一个感冒的情况表现，比如说身体感觉沉重，感觉痛，然后呢额头痛鼻塞那么小孩子的话呢，他这个病情进展比较快，一般第2天、第3天的话就会入里化热就是说，从我们说的感冒的症状表现为一个上呼吸道以及这个肺部的症状，会出现这种咳嗽、咳痰，严重的话还会出现喘这种一般的话呢，多是入里化热会出现热痰这种痰的话呢比较黄、比较黏、比较稠那么这种情况的话呢，我们要怎么呢？要及时的来清肺热化痰那么我们市面上多见的话呢，都是清肺热化痰的中成药。这个时候呢，我们说用西药的抗生素也有效，因为西医认为这个时候是这个有感染，有细菌感染，所以的话呢，抗生素用上去，那么效果很好。那么用了几天的话呢，咳嗽的话呢，逐渐有一些缓解，痰的话呢，由黄痰逐渐变成了白痰变成了稀痰，容易咳出来。但是的话呢，再用下去呢，发现效果不好，有的呢，用了1周或者持续到2周的，没有完全好，有的呢，医生会建议呢去查一下支原体，如果是支原体感染的话，用一些这个阿奇霉素效果很好。但是呢，很多的话呢有这种表现，但呢并不是支原体感染。那这种实际上就是一种什么呢？疾病的话呢，它已经由肺热转化成肺寒，变成这种肺寒寒痰或者有的人的话呢，他由表入里，由感冒直接变成了一种寒性的肺寒咳嗽，直接的话呢，就是咳这种白色清晰的这种痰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说用刚才说的清肺热以及用这种抗生素，效果就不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要清寒痰温化寒痰，我们要用温热的方法那么有很多这种比较有名的方子比如《伤寒论》里面的这种干姜、细辛五味子、射干麻黄汤这一类的。那么成药有没有呢？成药的话呢，大家细心找一下呢，能找到一个叫做小青龙颗粒它呢就是一个温化寒痰、温化痰饮的方子。那么出现刚才这种症状的话，那么我们可以参考这个叫小青龙颗粒。那么还有一种呢，叫做风寒感冒颗粒或者风寒感冒胶囊，带风寒感冒这几个字的话呢，一般的话呢，就对我们刚才说的这种情况呢，是比较合适的。那么有的人说，那么这种清晰的这种痰清晰的这种痰的话呢，咳嗽会不会是这种病毒感染？那么这个时候呢，实际上也可以去做一个病毒相关的一个这个咽拭子或者是血清学的检测。那么如果是有阳性的话呢，可以用一些抗病毒药物，比如说达菲。那好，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那么今天视频的重点呢，就是跟大家说如果孩子的话呢，痰呢由黄转白变得清晰，容易咳出，这个时候呢，我们不能再用清肺的药，我们要用温肺化痰的药，才能更好的解决孩子咳嗽反复老不好的问题。再见。